要半个肚哈。好嘞，半个肚。好，19.2，再来点啥？耳朵的。耳朵来几个呀？一个耳，27.8。然后看看，肝还有肝儿还有1点儿，肝儿还有2个小芽儿，这一个芽儿，这一小芽儿给你吧，5.7。还有啥？没有舌头。舌头没有了，还有点儿脆骨、肘子，还有寸排。啊，有鸭货，有牛肉，看看，牛肉、鸭货都有。那就不要了。啊，就这么多了哈，直接装起来。好嘞，洋葱来点儿，加个洋葱，我要给你找一个整的洋葱啊。我拿点猪来好嘞，叫我拿点洋葱续上。来，在哪？